孩子成绩掉车位，爸妈苦逼好无奈。现在念书情况不尽理想，班上31个同学，大概都是维持在21、6、2、27左右。英文最起码你单字要有背个英文单字嘛，你英文单字不背，以至于小考就是零分，我觉得说你太离谱了。有想过去补习，可是到了补习班就觉得好累，好想睡觉。今天晚上9点钟，爸妈熊很大。